你们的留言我都收到了。如果你问我在不在乎，我在乎。被感动到了吗？那我们进入影片吧。今天要做的呢，就是无硼砂无胶水的史莱姆。那我今天呢，是用沐浴乳来做史莱姆，到最后是成功的，超惊讶吧？我自己也没有想到是成功的。那我们进入影片吧。首先呢，你需要一个装满水的容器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的朋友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就是你了，我的朋友。本来我期待它下去过后会有那种很美的山开的那种，可是它没有。所以呢，之后我就搅拌搅拌搅拌，再继续搅拌。可是你会不会觉得它有一点像鲜水？之后呢，再加入一点哦，移走 ，OK， 不要挡着我好吗？加入一点潘婷的洗发水，然后喷进去，再搅拌搅拌搅拌。现在加一点 cream of tartar， 我也不懂是什么来的，就加一点点就好了，因为我也不知道。哇，好美的电话壳哦，是要送给我吗？哦，没有，是拿来算时间的，就开启5分钟。5 minutes later， 那支影片中它是成功的，可是我的还像一滩水一样。这个方法呢，首先你需要一个容器，还有潘婷的洗发水。真的，潘婷没有赞助我。之后加一点 Leaf Boy，OK， 我不懂怎么读它的名字，反正就加1:1的分量。之后你要装一杯新的水，之后再拿一个 baking soda。我不懂为什么他要撞我去墙壁，好痛啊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终于拿到一块出来了，搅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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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非常愚蠢的把 baking soda 倒在棒子上，然后继续搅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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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你做好的 baking soda 水倒一点点进去就好了。 baking soda 水真好喝。之后呢，就放进冰箱。 2 hours later， 之后呢，我就把它打开，然后再看一看，再搓一搓。让我教你如何让史莱姆成型吧。首先你要非常温柔的搅拌搅拌史莱姆，不成型没有关系，粗暴的搅拌你的史莱姆。之后我不懂我自己在做什么，我的手是没有知觉还是没有神经了呢？现在呢，我觉得它有一点点成型，又很像没有成型。它是有一点像史莱姆的质地，可是也好像没有成型，呵呵。你们觉得成功还是失败呢？请在留言告诉我。这个实验呢，我们需要一点 body lotion， 再加在我们的容器中。然后我再秀多一次你们我的 body lotion， 因为我有年轻痴呆症。现在呢，加入一点 body wash。欢迎来到沐浴乳不用钱系列，搅拌搅拌搅拌。然后呢，它像比水更水的东西，我也不懂是什么，所以我决定加入一点 Listerine。 对，没有错，我把所有的 Listerine 都打完出来了。最后一个实验，你需要一个牛的盘子。哇，好可爱哦，然后一点 body wash， 记住这个牌子，因为这个是成功的实验。请欣赏这个像透明史莱姆的东西，然后你要开始搅拌它。现在呢，加入一点盐，然后再搅拌搅拌搅拌，然后你会有一坨的东西，用手碰一碰。然后这里是我非常的努力想要让镜头对焦，耶！然后呢，再放盐，再搅拌，再放盐，再搅拌，就是一直这样子持续的下去，一直做这个一样的步骤，然后你就会非常的无聊，你会忍不住拿起来看一下它到底好了没有，弄到整个手都是非常肮脏。Ew。 由于出来的结果很好，
所以呢，我就打算再重新做一次，然后做更大分量的。不要把我抹走。然后呢，跟刚刚一样，再放一点盐。不知道这个世界上有没有一个最快搅拌的奖呢？我应该是拿第一名吧。搅拌到最后呢，会有一个非常水弹的史莱姆。搅拌到它比较凝固一点后，你就可以把它放进冰箱里面45分钟。其实没有45分钟，我忘记它了，我把它放了一整天，就假装它只放了45分钟吧。哇哦，超美的透明史莱姆。玩起来呢也是非常有史莱姆的感觉，它是那种水弹水弹的史莱姆。可是呢，记得不能把它逗留在你的手上太久，不然它就会像这样全部融在你的手上了，超开心的耶。之后我嫌自己的手还不够肮脏，所以呢，我决定倒入更多的透明史莱姆，让我的手更加的肮脏。最后呢，我就脱离了镜头，让我用这个手掌跟你说拜拜吧。今天的影片就结束咯，喜欢这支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并且分享出去，那最重要是订阅我的频道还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